哟，各位观众老爷，你们在卸载电脑软件的时候用的是哪个工具呢？电脑自带的怕卸载不干净，所以今天就推荐一个超强的电脑软件卸载工具。进入软件，这里的所有软件就是你电脑上安装的所有软件了，是支持多选批量卸载软件的。卸载软件的时候，可以将自动删除残留勾选上，可以使你的软件卸载的更干净彻底，也可以将卸载前创建还原点勾选，这个可以让我们误伤了某个重要软件时，就可以将系统还原到还没有卸载那个软件的时候。如果你的电脑上有捆绑软件，它也是可以将它扫描出来并卸载掉的。然后我们在安装其他软件的时候，它也会帮我们检测是否有捆绑程序。当然，这需要将这个软件挂在后台，然后还可以管理你的浏览器插件以及卸载电脑上的系统软件。有一些软件还可以在这里更新，软件还有一些功能没有授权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可以自己去探索一下哦。